卡地亚手表一共就2个齿轮，卖你3万多，果然不坑穷人。相信大家对卡地亚这个手表品牌都不陌生吧？比较出名的是蓝气球系列，但是这款帕萨系列呢，却很少有人知道，它属于一个冷门表。外观小巧，适合50公斤以下的女士佩戴，表针采用的是烤蓝工艺。这个安全帽有点意思，在这个位置镶嵌了一颗蓝色的石头，拧开后才能看到把头。表链是经典的坦克链，表面是抛光处理，容易磨损。内侧是拉丝纹理，表扣采用的是提拉扣，方便拆装。我只是轻轻一碰，这表就坏了，一点也不结实。孙雷呀，你这是哪里是轻轻碰的呀？这个位置都凹进去了，骨干都抢救不回来。机芯走时部分呢，只有2个齿轮，是卡地亚不坑穷人吗？这个当然不是了，因为零件越少，后期的故障率它就越低。摔成这个样子啊，也就坏了一个电路板，还有一个甲板有点小变形，别的也没什么问题了。由于是冷门款啊，二手的行情直接被打成骨折了。如果真的喜欢这款腕表的话，也不是不能买，毕竟呢还是要买自己喜欢的，买了也不是想着卖的。皮带款呢，后期更换的话会要你半条命，还是建议选择钢带款的。我是钟表匠飞淼，关注我，修表不迷路。